香格里拉，藏语意为心中的日月，背包客心中消失的地平线，也是游客所向往的地方。三年后的今天，我再次踏入这片神奇的土地，寻找三年前我在这里留下的回忆。我现在就要去找一下我原来住过的那家客栈，然后我现在去看一下，看看那里面时隔三年有什么变化。这条巷子几乎还没怎么变，然后正前面一点，左转弯就是我原来住的那家客栈。哦，就是这一家，这是我2017年的时候来的登巴青年旅社，几乎是一模一样，没怎么变化。这里有着全世界最大的巨型转青筒，它在海拔3300多米的独克松古城里，一个高达21米、总重60吨的巨型转青筒，也是香格里拉的知名旅游景点。转青筒为鎏金纯铜制作，需要4-5个人合力才能转动它，还有点拉不动。来这里的游客都会来共同转动转青筒，这个人少了还拉不动呢。围绕它转上1圈或3圈，祈求幸福安康。